好，我们接下来讲这个坐标的问题啊。这里你可以很轻易的看到在，Schedule 里面有3个坐标轴向。那跟其他软体比较不一样的是，它把轴向用颜色来代表，而且它并没有很清楚的交代说哪里是 X， 哪里是 Y， 哪里是 Z。一般在3D 软体里面呢，它会很清楚跟你讲说，这个蓝色的是 Z， 然后这是 X， 这是 Y。那你现在是在几向度里面？像这个是在第1向度里面，像这个在第1向度，这个在第2向度的第3向度等等哈，它会告诉你这些向度的问题，或甚至跟你讲说什么弗莱明右手法则、弗莱明左手法则，怎么去决定那个法线的方向等等，那非常复杂，不能讲复杂了，就是非常的需要学习哈。但是在这里呢，它没有，它只是用一个蓝色的轴、绿色的轴跟红色的轴来代表。当你做任何编修的时候，它会跟你讲这个什么在什么方向上。好比说，我现在来做一个简单的移动的动作，当我这样移动的时候，它会跟我讲在蓝色轴线上，它不会跟我讲 Y 轴，有没有？好，那这样的方向啊，甚至说他会讲红色的轴上或在哪里哈，他不会讲 XYZ 哈，让你用颜色来代表哪一个方向。那这个方向呢，他也没有特别指说是 XYZ 哈。那等到你输入的时候，你会慢慢发现，它是用比较直觉的方式，用相对坐标的方式，让你去输入它所有的位置啊。比如说这个方向，如果你输入了一个数值3。如果你输入-3，它就知道反方向。可是，在现实生活当中呢，或者说现实的 XYZ 当中，你输的如果跟它的坐标方向的正负是错的，相反的，结果就会很难以让人家预期哈。所以它这里是用比较直觉的蓝轴、红轴、绿轴这样的方式去做。那这个坐标系统呢，你也可以自己改变它。那现在我要来做的呢，就是把坐标系统重新定义哈。那像各位这样看到，你看，如果我在斜屋顶上，我想要做一个比较标准的一个尺寸的规划，那这样的话就没有办法了，因为它是斜的方向那我必须把这个坐标呢放到这个方向上来才有办法哈。坐标系统放到这个上面来才有办法。那我现在来做一次第一个点它之后，它指定要成为坐标轴原点的点假设这个点是好，然后他问我说红色的轴，那我就这边是红色的轴，绿色的轴是这边这样它就变成这样的方向了各位看到它就变成这样的方向。那这时候我在做的其他动作，比如我要拉伸，他说的 X 轴的方向就是变成这个方向，而不是原来跟这里方向跟这个平行的方向不一样了所以现在所有的参考点就是用这个坐标系统去做。好比说假设的我刚才讲说我要很精准的在那边规划东西，假设我这边拉出来一条线我可以，你看它下面有没有一个绿色的轴，然后这里有写 73.8 公分，我可以说我要100公分它知道这里到这里100公分，然后我这样拉这边100公分，那我要挖个洞，假设的我要先画个方形，你看它这里在这个面上做了，比如我是100逗点100错了，我刚才没有逗点到我在这边100，因为现在在波摸了那个坐标系统是在那个底下，所以现在没有办法逗点。对不起，我要把这个改成英文才有办法，或者按 Shift 也可以。好，然后100逗点100，按 Enter， 然后它就一个方形的洞，是100，而且很精准，在这个上面如果你没有把坐标移动到这里，你没有办法定位这个100因为你要去计算这个100的位置等等，非常难，所以一定要这样坐标系统定位到这个面上，你才有办法很精准的上面做。那这时候我挖洞的时候，它就会挖得出来。可是这个挖洞是垂直这个方向你注意看，它是垂直这个方向，它并不是垂直你这个原来这个水平方向所以这个看你要的方向是什么。那如果我做好这个洞我做好这个方形，但是我要挖的洞是原来那个垂直方向，那我要怎么办？
那我要把坐标改变回来，那我要点这个，我按右键啊，在这上面写，对不起，写重设啊，它坐标就会跑回原来那个地方。那这时候我要来挖洞，它就会垂直这个方向啊，这个没有办法，因为这个在面上面没有办法。这个没有办法，这个好像因为它在这个方向上啊，在面上，所以它会垂直这个方向。那要做的话，另外一种方法来做啊。好，好，我刚才是示范了说怎么样去调整这个 XYZ 的轴向哈。那你可以试看看怎么把 XYZ 的轴向转到某一个面上，然后再来在上面作业哈。那刚才我也稍微示范了一下怎么利用这个尺标哈。这个尺呢来做这个定位啊，你可以拉出任何一条线啊，告诉他我要距离多少啊，比如从这里地方拉出来，你跟人家讲说我要150啊，就按150哈，你看这个长度那里我打150，它就有150公分的一个线在这里做，让你做参考啊。那比如拉上来我要30公分啊，它就30公分在这里。那你要一个方形啊，它就让你拉出一个方形，看你尺寸多少，你可以打130逗点120都可以哈，这样它就一个120、130的这个矩形出来，那我可以拉出来哈，这样就可以我很精准要的位置啊。那这个是坐标的系统，再加上这个尺标的功能，让你可以很精准的定位在模型上的某一个点啊，请你试看看。